这一题我们要用加减消减法，然后我们看 x 的系数一跟减一，y 的系数是三跟减七，所以其实一样的地方是 x 的系数这一边。然后我们看到一个加一个减，所以它是不同符号的，我们用加。所以这个是我 equation one，这个是我 equation two。我拿 equation one 来加 equation two 的时候，x 加减 x 就没有了。三加减七 y 的时候，我拿到的是减四 y。减七加十九的时候，我拿到是十二，所以呢，y 等于十二除以减四，拿到 y 等于减三。这个时候，我 sub 我的 y 等于减三 into 我的 equation one 的时候，还有 x 加三乘减三等于减七。OK，在这一边就是我的 y 等于减三，我放进这一边里面，所以我拿到的是。这一个 x 减九等于减七，所以我的 x 等于减七加九，所以我的 x 等于二，所以在这一边我的 x 等于二，y 等于减三，是我的答案呢。